八号，那你自己又如何呢？你这么轻易就与石进私定了终生，又为何拿我在圣上面前所说的话？谁和石进私定终生了？我名声是不好，可我也不至于那么随便吧？他用白布包好死君，死路给你，你也都接受了，而且今日还是得如此开心，郡主好生奇怪。你若真心在乎我对你的心意，又为何会接受他人的心意？你在说什么呀？ 郡主可真会说笑。也有死君，白毛包纸，有女怀春，即是幼稚；麟有朴素，也有死路。白毛吞噬，有女如玉。疏而退退兮，无憾我睡兮，无始忙也废。我直说吧，郡主受了石进的猎物，还不敢承认吗？郡主可是把诗中所写的全都经历了。 还什么什么什么有女怀春，即是幼稚，容霞，你觉得我懂这些吗？伯爷可真是太了解我了。好，那容某再问，那容我好心赠你白狐皮，可你却一心只想着石进的伤，连看都未曾看我一眼。你还不顾自己的名节，直接闯进人家卧房去送药，送药也就罢了，你还亲手给他上药，郡主。 你又将容某置于何地？你派人跟踪我，你莫骨髓于他。郡主，容某今日只想问你，你为何要这样做？你这人简直莫名其妙。那石进替我猎白狐受了伤，我送药是人之常情。我不过是吃了几口他打的野鹿雉鸡，却被你这么曲解。 明明这一切都是你自己花花肠子弯弯绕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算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淡淡细雨落一场。 是爱悄悄在心底发芽，梦中留不住那段情话，似水流年期待着它。流星划过天边那片晚霞，笑容就像记忆中那幅画，摘下一朵永不凋谢的花，送给梦里遇见的他。 间的风花，时间会回答那些岁月的他，爱着他，纷落的发片，念起我的裙下。他紧握的风花，雨。作为石进，石大人该怎么办？不还恨退出了？还是爱上了不敢开口？不准开！不准开！不准开！ 风中成花，给一生牵挂。爱着他，还是他，一世只愿陪你看四季繁华。风中成花。